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nter， 邀请您按赞、订阅、分享 Enterbox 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开箱这一款是 Thunderbolt 3的 Docking， 那这是一个新的品牌，它叫做 Noda， 然后他们有做一些 Thunderbolt 3的产品。那我们之前有开箱过，还有改装一台 iMac， 那它的 Thunderbolt 3还有它的其他 I/O port 都是在主机的背面，所以插起来真的不太方便。那之前我们是用 A10 的Docking， 然后把它外接，把 USB 外接到前面，但是Thunderbolt 3还是得到后面去插，所以我们急需要一台 Thunderbolt 3的 Docking。 那刚好 Noda 他们最近新出来一个新的 Docking， 它的品名叫做 Hello， 然后不太理解这个名字为什么要叫 Hello， 是在 Hello 吗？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外观，大概就是一个金属的样貌，然后这边有 Type-C、DP、SD， 然后 MicroSD， 可是我在它官网上的时候是没有看过 MicroSD 啦，而且我好像几乎没有看过有人 MicroSD 是写 MSD 的，或是好可能 MSD 是我不知道的东西。然后 USB 3.0， 然后有网络接口 Thunderbolt 3的。好，看一下背面，整个包装盒就是蓝色跟白色为主，其实有点像那个 Surface 的感觉。诶，背面好像印反了，我是觉得比较习惯，应该是这一面跟这个翻过来是一样。然后这边的话是 SD 卡槽，应该是 SD 卡槽跟 CF 卡啦。然后这边是 1G 的网路，然后两个 USB 3.1 Gen 2的 Type A 跟一个 3.1 Gen 2的 Type C。然后不过他们其实都共用一个频宽啦，所以不是说你有三个，只是三个都可以达到那个速度，只是他们是共用一个频宽。然后这是一个 DP， 那这个 DP 就比较特别了，因为它可以支援到 8K。8K 哦，所以这个是目前比较少见的，因为它是要新一代的 Thunderbolt 3的晶片，第七的七系列开头的才有支援哦。然后这个是它的电源的输入口，这边就蛮简洁的，就是黑色跟白色的搭配 Thunderbolt 3的 logo 哦。然后它的供电其实还蛮大的，像这种 Docking 都会透过 Thunderbolt 然后供电给笔电嘛，那它给笔电的最大瓦数是60瓦。那这个机器它这边电源供应是24伏 5.63 安培，所以它的供电可以到135瓦。那我们来量一下重量好了，它这边写 total 的重量是1370公克，我们也来量量看，实测重量是1642公克，好像比它这个 total 的重量还要重不少哎，不知道它是有少算什么东西，我们马上就来开箱吧。好像是一个用推的方式吧，所以我现在戴手套不是很好操作。哦，好，终于把这个外袖套把它拿出来了，先放旁边了。然后盒装整个都是白色的，没有其他印刷，都很白。哇哦！原来它还有一个这个皮套吗？套子？喂，说明书。我们先把这个放旁边，它被卡住了，有点难拿。哇，这字蛮小的。以上规则所有权定权 blah blah blah， 购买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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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， 说明什么？售出七日工作内哦，七天换新吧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应该是。好。哦，商品售出后，主机保固一年，配件保固半年，然后产生的来回寄送之运费由消费者自行负担哦。好，了解。OK， 希望反正只要不要遇到坏掉就好了嘛。其实这种东西要换也蛮不容易的啦。好，我们来看本体吧。讲讲黑色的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小的 logo， 背面哦，背面就没东西了，所以整个就是一个黑色袋子。魔鬼毡哦。哦，主机是这一台，哇，好薄哦，哇塞，这个厚度还蛮薄的哎，对，跟其他 Thunderbolt 3的 Docking 比，还是我现在戴的手套，就蛮薄的。这边是一个 Thunderbolt 3的线，然后电源线，这边是一个电源供应器，然后这边是写24伏5600毫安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放旁边，看一下本体啦。接着我们怎么拆呢？哎，它没有封哎，直接这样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哦，原来如此，长这样子，还是挺不错的，感觉蛮有质感的。表面有点金属的，然后正面
正面这边是 Noda 的 logo， 然后这边是 Thunderbolt 3的 logo， 然后后面有 IOPort 完整的 IOPort， 然后前面这边是 Thunderbolt 3，然后四个脚垫，这样放在桌上感觉还蛮稳的，不太会晃，不错。好，那我们来测试一下重量。Docking 的重量是318公克，不过我刚才看这个包装上面它是写300公克，所以大概实际上测起来大概再多重个6%吧。不过这重量还是蛮轻的，因为以 Docking 来讲，这个重量算轻了。然后其实也就大概是两只手机的重量而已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放旁边。电源供应器的重量是566公克，哇，这个已经比 Docking 本体还要重了，配件比主体还要重，哎，这蛮少见的。邀请您按赞、订阅、分享 Enterbox， 我是 Enter， 我们下期再会。